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集合之间的关系。好，那集合之间的关系，第一个我们要介绍的是子集。那什么是叫做子集呢？就是说，如果有一个集合 C， 那它里面的所有元素都是属于 A， 好，都属于 A 的集合。那这样子称 C 呢，就是 A 的子集。那我们可以记作 C 包含于 A， 好，这念包含于，好 ，C 包含于 A， 或者 A 包含 C， 好，这个比较大的，如果前面这比较大的就是包含，好，那如果是它前面比较小，那就包含于后面这个，好，好，那可见这个后面这个就比较大，这个好像不等式，那个小于大于，好，这个比较大，开口这个比较大，好，那另外一个东西叫做，我们举个例子哈，比如说这个 A 呢是等于1、2、3。好，如果你有个 C 呢，它是等于1、3的话，那是不是 C 的所有元素都在 A 里面，对不对？所以 C 的1的元素在 A 里面 ，C 的3的元素也在 A 里面 ，C 的所有元素都属于 A。那这样我们就称 C 呢，它就是 A 的子集，记作 C 包含 A， 这样可以吗？有没有问题？好，那如果你一个集合里面通通没有东西，这个就叫做空集合。空集合里面空的，空集合。那空集合我们规定呢，它是任何一个集合的子集，因为它里面没有元素，所以它的里面的元素一定包含于一定属于任何元素，因为里面就根本没有。它里面的如果有元素的话，都会包含于另外一个，可是它就没有啊，所以没有违背我们刚才讲这句话啊。如果它的里面的每个元素都包含，都属于另外一个集合，那它里面的，如果它里面的每个元素都包含，那它里面没有元素，所以它也没有违背这个，所以它也是称为它的子集。好，所以这个是一个规定的哈，就是那这个空集合的符号，我们把它记作这样，有2个。可以写，就是写这样或者这样，这2个都念作空集合。好，这个符号是念作空集合。那我们记的话就记作空集合包含于任一个集合，任何一个集合 A。好，那也可以写 A 会包含空集合，好，这样也可以。那你当然要写这样。好，2个大括号里面中间没有也没有关系啊，没关系。好，那这个是我们的集合之间的关系，可能它会有包含或者包含于的关系。好，那还有空集合。好，那这个有一个比喻了哈，就是说元素啦、集合还有子集合，这个有一个比喻，可以比喻作这个集合就好像一个抽屉，集合就好像一个抽屉。好，那你里面的元素呢，就好像是抽屉里面的东西，内里的东西。那什么是子集合呢？子集合就是把你抽屉里面的东西拿一些出来，用一个可能那个保鲜盒或者什么样子装起来的是把该抽屉里面抽屉中的某些或者部分东西拿出来装在一个保鲜盒，装在一个盒子装在盒子。那你从这个抽屉里面拿出来的可以装的这个盒子，就是刚才那个抽屉里面的一个子集合，就好像一个这个小抽屉的感觉。好，那元素就是原本这个集合里面的东西，集合里面的东
西。好，比如说我现在随便写一个0、1、2、3，还有一个符号，这样的符号。那我们要问你说，这个0有没有啊？这个叫集合 A 哈。0有没有属于 A？ 有吗？有，因为这个 A 的大抽屉里面有这些东西，来，里面有个0，啊，这个0是属于它的，所以是对，这是元素。元素跟集合之间要用属，好，那所以这个是对的。第二个问你说，那空集合这个符号有没有属于 A 呢？有，因为在这抽屉里面可以找到这个元素，这个东西有没有？可以找得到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就是元素，元素属于它，也对。第三个问你说，那空集合有没有包含于 A 呢？这对不对？也对，为什么对？因为刚才说，空集合是任何集合的子集，所以空集合不管是哪一个集合，它都包含于它。所以这个也对。那这个是元素，这个是子集合，啊，在这边它是属于不同的。好，那第四个再问你说，那0空集合这样的有没有属于 A？ 有属于 A 吗？没有。为什么没有？是有啊。注意到这个符号是什么时候用？元素跟集合之间，那你这个 A 里面有没有一个东西长得这个样子的东西？没有这个东西，有没有？所以它不是它的元素，不是它的元素，能不能用这个符号？不行，所以应该改成什么符号才会对？包含语就会对了，因为你是从这个抽屉里面拿2个东西，然后把它装成一个盒子，对不对？所以它要用包含语，这样有没有问题？